我觉得这招太过分了，这个因为他们其实是很乖的学生，想要配合，对啊，对不对？但是意外的也让两位演员看到，就是说什么是烂演技，绝对不要演。是那个乔可以讲一下，你觉得里面哪一个演技会让你觉得有一点超过？我刚刚在跟瑞嘉说，那宪哥看起来真的很像那种很烂的灵眼。对，因为一关灯他自己还要还要这样，对不对？而且他还没开始，他在看杂志的时候，眼睛在准备，就是要被吓到的样子。对，这对他们来说真的很难。对啊，我觉得这算演技大考验呢，对不对？对啊，太难了。张瑞佳觉得呢？哪一位是？就是刚刚那个鬼在快生气那个金牛座那个，张浩，张浩。哦，我觉得那个比不会演还让人家生气，不知道怎么做。金牛座是很老实哎，张浩，其实你真的不知道怎么办，对不对？如果这样故意，因为耳朵红了，我跟艾波太熟了，所以我真的完全不怕他，就真的很不可怕，我真的演不出来，演不出来，而且他更没反应。那你要跟 Ruby 多学学啊。Ruby 太这个演了，太强了，而且他台词都想好，阿弥陀佛，是不是 Ruby？我都想谁好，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没想到会录这种的，我都哭了。又哭了，又哭了，那是假的吧？所以在这个阶段，请薇薇老师帮我们分析一下会装蒜的星座。好，我们来看呢，会装蒜三个星座呢，刚好就是我们刚才呢大学生演的水瓶、牡羊跟双鱼。也就是说呢，我们反映到日常生活，就他们平常讲的话里面呢，都带演戏的成分。哦，很可能他为了他的某种目的呢，很可能会因此就是你知道演出一种感觉。比如说明明要去日月潭玩不好玩，但是他为了要叫你去玩，他就会一直跟你说有多好玩。简单来讲，就是最好的 sales 就处于这一种。我们来看呢，水瓶座的呢，他呢基本上呢，他就是喜欢天哥，你是天生的演员，对，天生演员，而且你只要告诉他这件事是有趣的，他就演得很开心。对，水瓶座的优点是说，如果这件事是害人的，他演不出来。比如你叫他演一件事，然后去害别人，他演不出来。但如果这件事是要去闹别人，我跟你讲，他从昨天晚上就兴奋到现在，他就觉得这个对，他知道要去整谁，他整个就很嗨，而且他的是演技派，天马行空，浑然天。所以水瓶座的话，大概打三折。哦，那牡羊座呢？我们刚才非常会演的牡羊座呢，是越演越大。牡羊座的演技只有一种，就是夸张。哭了。他只有一派就是夸张，他没有内心戏。他就是因为他为了，其实牡羊座是很善良的人，那他为了遮掩他内心说谎的那一面，那他又是很直率，所以他只好动作越来越夸张。哦，比方说牡羊座做错事，他不承认，他就是更小灯熊皮那种，他就会更夸张，一直丢东西，一直丢东西。其实他内心很弱，他很善良，所以你叫他演什么，他就用夸张的表情跟态度来彰显他心里的不安。但最会演技派结合内心戏的呢，就是这种演技超强的双鱼座。双鱼座的演技最厉害的是，他通常都会带有眼泪，或是带有内心的细微的动作。所以双鱼座演起来哦，你会觉得他真的很了不起。尤其当双鱼座装可怜的时候，他不是演，他真心的觉得，他内在觉得他真的很可怜，他真的会落泪的。所以这个。天生的演员真的很厉害，随时随地都在受害过。对，水这三个很会装帅。我有经验，我曾经被一个双鱼座的男生追，然后我不知道他看起来真的很喜欢我，但是因为我没有要接受他，然后他就常常跟我讲一些。他现在跟他女朋友快要分开啊，然后怎么样啊？然后我说真的，我真的有被打动，因为他常跟我聊心事，然后让我觉得让我觉得说我是他唯一一个可以放下心房聊天的对象。结果后来我才知道，他同时除了他原来的女朋友，然后追我，还在追另外一个剧组的女生。哇，超厉害！但说法都一样吗？我不知道他对他说什么，但是就是他。再追很多人。好，除了最会装蒜，接下来是最老实的，对不对？对对，所以这三个人讲的话就是可以听。也就是说呢，我们今天在办公室啊，或者在职场或同学间，你发现有人要害你，可是你不知道事实的时候，你就问这三个，这三个一问就知道了。好，比方说金牛座。我们现场刚刚那位金牛座，金牛座呢完全就是不会说谎。你叫他说谎，他真的比登天还难。不要讲说谎，讲表达感情好了。我爱你，我想你，我不能失去你，他都不大说得出口，更何况是说谎。所以你在职场上或工作上，你只要问金牛座，你就会知道事实是什么。而且金牛座有个特点，假设他今天害了你，他会良心不安一辈子，他一辈子都良心不安。还有一款也很善良，巨蟹的天
心不安，标准的就是良心不安，像我们宪哥这种的，他就是觉得那个是很假的，他完全没有办法。而且巨蟹座老师会认为，就是说，老天有眼，这样会有报应。那万一有人知道怎么办？他会去设想病康以后会怎么办。所以你要巨蟹座的人说谎，其实也是非常困难。更傻的呢，就是射手的。射手座是欲盖弥彰，比方说他做错事，他偷吃了饼干，你问他有没有偷吃，他为了掩饰他没有偷吃饼干，他还说没有，我不知道有饼干，我不知道，他反而会越讲越讲太多，讲太多的那种笨蛋。尤其喝醉酒之后，射手座什么实话都会说。